各位老师，大家早上好。我们继续学习《了凡四训》，这个呢是我们今年第一次讲，也不是，这个是第二次我们在这个去年的时候呢，我们在知识堂小院在这个讲了一次。那一次呢，我们大概用了3天还是4天的时间把《了凡四训》过了一遍然后呢，我们今天呢，就是又在讲又在分享这个呢是我们每周二早上分享1个小时。我们讲呢，所有的经典都是智慧，它不是知识。而智慧呢，靠的是熏修、熏染，知识呢，靠的是记忆，是启用意识，而智慧呢，是打掉意识。我们讲意识心如果在，就会产生粗重的执着，就无法进入定境，就无法超越命运。我们往往被自己的意识锁在假象之中，无法回归真心。我们讲放下一点内在的觉性，就开启，而这个放心是心上越来越无挂碍，而不是相片。了凡先生通过一点一点的去力行，它就是一个慢慢放下的过程，它的放下呢，也是分两种，第一种是这个行善，从3000件善事开始，一点一点的呢，去力行，而它对应的恰恰是不到6度里的布施，布施是给予，是无条件的爱，是关怀。那我们大学里边给大家讲，齐家、治国，还有平天下，它对应的都是布施。布施又对应《论语》里边的本立道生，每个人的本分，其实不是爱自己，而是爱别人。它又对应《道德经》里边的，唯其无私，故能成其私。唯其无我，反而成其大。这是水。了凡先生呢，想要改变命运，也是从这里下手。所以，原来《论语》夫子告诉我们，本立，君子务本，指的是无条件的去爱和关怀。而务本的第一条，给大家分享过很多遍，是爱父母，爱亲人，爱国人，爱天下人，它是一个这样的过程。只有无条件的去关怀，无条件的去爱。抱歉，连接有点问题，请过会儿再试。才能够真正的超越命运。我们现在是两个平台，一个是呢我们这个小额通，还有一个呢是对着我们澳洲的花旗，这个刚才那边呢出了点问题，那我们呢，一个是使用自心，还有一个是保护自心，云谷禅师教给了凡先生的。使用自心，也就是横向上去布施，去给予3000件善事，3000件善事，然后呢又发愿10000件善事，这是横向上去爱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就是不断的
纵向去提升自己，也就是持准提咒。在这样的过程中，他慢慢的啊，不断的在突破着自己啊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从无极捐奉银，请其救五台山斋僧一万而回向之。孔公算于53岁有厄，余未尝起寿，是岁竟无恙，今69矣。啊，你看这个了凡先生啊，这个把自己的俸银捐出来啊，请这个师父啊救五台山斋僧一万而回向之，就是请啊五台山的一万位啊出家师父怎么样啊吃饭啊。孔先生呢算定了凡先生的命运是53岁啊有厄，也就是可能啊只能活到53岁啊。而了凡先生呢并没有啊祈求延寿，结果呢啊到69岁了啊还没有事啊。就是写这个了凡四训的时候，就是给他的儿子袁天启写的四封信啊，写这四篇文章的时候啊已经69岁了啊。他没有说祈祷寿命，但是呢没有事情啊。所以我们要能明白啊，我们的命运是可以转变的啊，而转变命运不是在有为法上转变，而是在无为法上。有为法是为自己啊，无为法是为别人啊。而为别人啊是无条件的去关怀啊，为自己啊往往把自己锁住啊，让自己无法回归到自信啊。另外呢，我也给诸位老师分享，使用自信啊能够消掉啊当下的障碍，保护自信能够消掉心生的障碍，以念破念啊消掉的啊是心生的妄想和障碍啊。而使用自信消掉的是过去已经附着在清净心上的障碍，这是什么呢？双管齐下啊。经常听课的老师呢一定能够明白啊。那了凡先生啊不断的去布施啊，只要他发自真心，他消掉的是过去的障碍啊。他还不断的持准提咒，持到不持而持，不念而念，这是什么？三昧现前啊，打掉的是现在的障碍。久而久之啊，现在的障碍少了，过去的障碍也少了，那清净心就出现了。我们之所以不能转变命运啊，是自信上附着的障碍很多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或者根本就没有除掉它。那我们每天想的是自己的利益、利害得失啊，这个它和除障碍完全相悖啊，它是增加习气啊，这是让自己的障碍越来越多。所以呢，我们讲无条件的去爱、去奉献、去给予，打掉私心啊，那我们的身心越发清净，越来越有力量。再加上持续以念破念啊，护住心脉啊，老的打掉，对吧？新的也打掉，那我们的内在就趋于无为，这个时候的爱就不是有所求的爱啊，就是无所求的爱。所以你看了凡先生前边呢行善是为了转变命运啊，他是有所求啊，他先求啊孩子，后求登科，对吧？这是有所求。所有的爱只要有所求
啊，有条件，这是二元对立。啊，而自性里边的爱呢，叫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。啊，它是一个自性，一个本觉，啊，一个原点。啊，而了凡先生呢，没有达到这个境界，他也是啊，通过啊，先从相上有条件的爱，再加上心上持续的以念破念，啊，用准提咒来打杂念，啊，久而久之，自性现前，自性现前，这个爱就是无条件的，啊，它是一种无私，啊，一种恻隐之心的流露，啊，所以他做保底支线的时候，啊，这个一万件善事，啊，他认为没有做完，但是梦见神人呐，告诉他，啊，他怎么样啊？减粮的这一个善举，啊，就满了这一万件善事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念恻隐之心，啊，无条件的爱，啊，以一念即可当万善，更何况啊，全县减粮，万民受苦。这个时候，了凡先生才从二元对立的境界啊，回到了一真法界啊。这个一真法界啊，也有层次深浅的不同，而这个时候，他已经能够啊，无条件的去关怀，去爱。啊，开始真正的从有为法回到无为法，啊，这是真功夫。咱们记住，回到无为法的唯一的一个标志。啊，《道德经》给我们讲，玄之又玄，众妙之门。啊，一个是门内，一个是门外，从门外进到门内的唯一一个标志。啊，真正为道日损啊，唯一的一个标志是什么呢？是无条件的会爱。嗯，这个时候你就必然能转变命运了啊。所以我们经常讲，我要改变命运，只要你有这个我，对不起，你的命运还变不了啊。什么时候我能无条件的去爱？先把无放到第一位，把我拿掉啊，这个时候你的命运真正能改变，门外之事无法转变命运，门内才能转变命运。那所以我们也是从这里开始啊，无条件的去关怀，无条件的去爱，而且是发自肺腑的，这个时候命运没有不能转变的啊。了凡先生这个时候才真正的开始转变，甚至超越命运啊！大家记住，转变命运从恻隐之心开始，从不求回报去奉献开始；超越命运从静则一念不起开始。这个静则一念不起啊，恰恰是绵绵密密啊，静念怎么样啊，带杂念的一个过程。啊、这个过程，他就能超越命运啊！那个时候，我们从有为世界回到无为法啊，无为法是一念不生，而我们做不到一念不生啊。但是呢，我们所读的经文，我们所持的密咒啊，包括了凡先生所持的准提咒啊，都是净念。净念呢，是无念，是无意识。我们用净念代替我们的意识，能绵绵不绝啊，我们必然生出超强的能量。这个时候啊，就不是简单的改变命运了啊，而是超越命运的一个过程啊。所以了凡先生这个时候，他捐凤林啊，请其就五台山斋僧一万，这个时候他已经能超越命运了啊，这就了不起啊。那了凡先生真正了不起的地方，并不是在我们看到的这个结果啊，他能够无条件的去爱了，居然能够合县减粮啊，而减粮的时候呢，
也并没有想自己的利害得失，只是想到了百姓的利益。恰恰这没有自己利害得失的这一个善行啊，这一个善行就满了一万个善愿，对吧？本来是发愿做一件一万件善事的，这一个善行啊，这一万件善事就满了。那、啊、而前边辛辛苦苦做的那十几年做三千件善事，而现在呢，啊，只一件事还是无心的，恰恰满了一万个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时候是无为法，这个时候是无条件，啊，诸位老师，而真正的无条件从哪里开始呢？从无条件的爱父开始，啊，总结起来就是。先无条件的爱家人，后无条件的爱国人，再后我们就是无条件的去爱天下人。你的命运哪有不超越？嗯，所以我们学习了凡四训。过去我听志然老师的课，啊，志然老师首先给我们讲的是连根养根，啊，连根是连父母之根，连祖先之根，先无条件的感恩父母。感恩先祖，我也讲过，如果我们的祖上没有人无条件的爱过，不能感得孝子贤孙。什么是孝子贤孙呢？凡是有缘分能听到我们的了凡四训课程啊，都属于孝子贤孙，因为这是无为法啊。我们啊能听到无为法啊，能学到无为法啊。都是因为我们过去的先祖啊，曾经无条件的爱过啊，无条件的关怀过，这个和我们的无为法对应，所以我们要感恩我们的先祖啊。这也就是为什么《论语》里边给我们讲啊，慎终追远，民德归厚啊，就是指的孝感恩，它是无条件。所以说，有为世界里边，我们如果能无条件的爱父母、孝顺父母，我们就已经一条腿迈进了无为世界的大门，你就已经能转变命运了。所以，诸位老师，如果我们现在命运没有特别大的变化，我告诉诸位，啊，我们可能孝道上有亏，啊，那另一方面呢，我们很孝顺父母，我告诉诸位，你只要发自肺腑的去爱了。去关怀了，啊，去疼惜自己的父母了，啊，你的命运早就跟以前不一样了，啊，而且我们现在呢，经常有一个说法，啊，改命、改名，啊，通过改名字来改变命运，啊，那这个道理对不对呢？有一定的道理，也没有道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现在，啊，已经30岁了。40岁了，50岁了，啊，我们的命运早就怎么样啊？已经变化，啊，已经完全偏离了你最初出生的那个生辰八字，啊，你已经偏了，啊，所以说真正的改变命运啊，还是在哪里改呢？还是在心上改，啊，这个心由自私自利啊转到。无条件的去给予和爱，啊，没有不能转变的，啊，命运真正的才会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。大家一定要记住，从无条件的爱和关怀开始。啊，所以你看，真正的转变命运，啊，他没有求自己的寿命，啊。寿命已经延长，我告诉诸位啊，我们五福临门啊，第一福我们给大家讲好德，对吧？有了好德之后，后边的长寿啊、富贵、康宁啊、善终啊，又叫考中命啊，全都会有，全都会啊现前，嗯。而好德呢，恰恰是无为世界。而好德翻译一下，就是无条件的爱家人、
无条件的爱国人，无条件的爱天下人。你爱的范围越大越广，越不求回报，你的命运变化就越大越快啊，越妙不可言啊，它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啊。所以你看，凡是发愿啊，为家为国的啊，这个家族孝子贤孙不绝啊。因为周易里边给我们讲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啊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啊。因为我们无条件的去爱和关怀，所以我们这个家族的福分能量越来越大，包括我们自己能量福分越来越强啊。你会发现啊，圣人给我们讲，留钱给子孙，子孙未必能少啊，不如留阴德于冥冥之中啊，以为子孙保之啊。这个阴德指的是什么呢啊？指的就是我们啊无条件的关怀和爱啊，他能够把能量转化到你的孩子身上啊。所以我们才讲啊，父母是原件，孩子是复印件啊，道理啊就在这个地方啊。所以我们讲，有了好德啊，他的寿命都延长了啊，命运啊发生了变化。所以诸位老师，我们学习经典，想求得幸福啊，想让自己越来越好啊，从两个地方下手啊。第一个啊，是帮助更多的人觉醒啊，这是爱中最大啊，圣人做的全是这个工作，他高于啊济天下啊，而比济天下更高的是什么呢？是传道。你会发现啊，孔孟老庄啊，他们积德很厚啊，孔子这个家族被称为世界第一家啊，两千多年绵绵不绝，家谱不乱啊。而山东曲阜这个孔府啊，只比紫禁城差一点啊，得到历代帝王的加封啊，几百位皇帝我们很多已经记不得了啊，但是孔子我们还能记得，因为他的德行积得足够厚啊。所以我们也要在这个地方去努力啊，不断的超越并且突破这个小我啊，让我们从有为法啊回到这个无为法，你会发现你的一切全都变了啊。而诸位老师，我们每天如果以我为出发点啊，我的工作，我的生活，我的孩子啊，我的一切，你的命运转变不了。大家记住一句话，想转变自己的命运，一定不是在我上下功夫，而是在无上下功夫。无什么呢？无我，你才能真正无条件的去爱别人，你才会变啊。所以我们讲，故大德者必得其位。什么叫大德呢？德就是无条件的爱啊，它和道相应，因为道是什么呢？是善，对吧？天道无亲，常与善人，道是善啊。而德它是和道相应才叫德啊，如果违背了道，它不叫德啊。而人的行为和自信相应啊，叫德。人的行为违背了自信啊，就已经无德，你怎么转变命运呢？自信是没有我的啊，我们只有破掉我才能回归自信啊。所以我们的行为如果和无我相应，那你没有不能转变命运啊。所以范仲淹说啊，不为良相则为良医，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啊。这个时候念一动啊，他整个家族的命运都发生什么翻天覆地的变化
这叫转天盘啊，它不但能够把家的命运转变，更能够把国的命运转变啊，因为它的愿足够强。每个人其实都有这种能量啊，只要我们能无条件的去关怀，无条件的发自内在的恻隐之心，让它流动，你的命运啊必然变化。所以传承小组，我们两项工作，第一个啊，以念破念啊，设耳谛听，这对应的恰恰是云谷禅师给了凡先生讲的持准提咒啊。第二个呢，我们帮助更多的人觉醒啊，我们的课程不断啊，我们不想自己的利害得失啊，这个是对应的什么呢？了凡先生每天行善啊，日日行善啊，一个是横向上助人，一个是纵向上提升自己。而横向上助人其实正是提升自己的一个方法，这是古人给我们讲的成人达己啊，利他才是自利，而我们不懂这个道理啊。了凡先生以前也不懂哦，我无条件的为别人去做事，居然能转变自己的命运。他是遇到云谷禅师之后才有这种觉悟，他才超越自己的命运啊。所以诸位老师，我们想让我们的孩子好，想让我们自己好，在无为法上下功夫啊。这些年啊，我的命运呢也有转变啊，转变不小啊，因为呢每每讲课啊，内在呀并不定静啊，波涛汹涌啊。而这个波涛汹涌是什么呢？是越讲越觉得啊，我们的社会缺这些啊，越讲越觉得自己的肩上啊担子很重啊，而讲完之后发现内在异常宁静安稳踏实，反而越发的笃定坚守啊。所以12年的课程讲到现在啊，越讲越通透，越讲越明白啊，有为法和无为法的关系越讲越明了啊，越讲越不能停啊。那我们呢，真正的大善，真正的利他，是帮人觉醒啊，这正是对应着宋代张衡渠先生给我们讲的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啊。为往圣继绝学是帮助更多的人觉醒，更多的人觉醒必然天下太平。所以我们传承小组要培养越来越多的老师啊，来讲解读经之法，以念破念，来讲解横向上帮别人才是真正的在帮自己啊，来唤醒更多的人无条件的去关怀，实现家庭啊、社会乃至世界的一个和谐啊。所以呢，号召大家啊，讲了凡四训，学了凡四训，无条件的去爱啊，去关怀啊，无条件的发自肺腑的为自己，为更多的人，为道统的传承。你会发现你的念头一动，命运当下转变，福报瞬间提升啊，它是这样。而我们的修学，如果时时刻刻处处把自己放到第一位，你的命运有不了变，因为你一直在有为世界，无为世界比的是无我，有为世界比的是我拥有多少啊。你在有为世界用有为的心思为自己谋事，你怎么能转变命运？想改变有为世界的命运，在无为之处下功夫啊。好，我们看后边啊，书曰：天难沉啊，命弥长啊，又云为命不于常，皆非黄语。
无于事而知，凡称祸福自己求之者，乃圣贤之言。若为祸福为天所命，则世俗之论也。这是尚书里边说的，天难臣，命迷常，命运是什么呢？是在一直变化，后边呢，为命不于常，讲的还是命运呢，在不断的发生变化。我告诉诸位，我们现在所经历的一切是过去的念头变现，这是阿赖耶识的种子变现出我们当下所遇到的每一个境缘。这里边要讲深内容很多。而我们以后所要经历的，恰恰是我们现在阿赖耶识种子的变现。而现在的阿赖耶识种子来自于哪里？来自于你当下的念头。当下无私无我，命运转变，后边的景象会变。当下处处以我为出发点，命运只能够越变越坏。所以了凡四训也给我们讲，能够超越命运五行定不住它的有两种。第一种是极善之人，第二种呢是极恶之人。极善之人呢，每天无条件的爱，你的命运越来越好，算命先生算不出来。极恶之人呢，你每天造恶，命运每况愈下，越来越糟，算命先生也算不出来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近似恶人。什么是恶人呢？每天想自己就是恶，每天想别人就是善。没有时间想自己，全想别人，你的命运哪有不能改变呢？所以我们才讲，唯其无私共能成其私，唯其无私能转变命运。所以我们讲，人定胜天。人能够想战胜天命，有一个方法，就是发愿立志，不为自己。所以这个时候，你横向上所有事情全都变化。我告诉诸位，当我们发愿立志，无条件的爱别人的时候，你横向上的一切瞬间天翻地覆。我告诉了，这叫转天盘。转完天盘之后呢，由恶变成善，环境也由不好变到好，变到好之后，你越来越不执着这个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内在定境越来越强，你已经不受世俗的好或不好所影响了。那个时候，你享受的是法乐，是自在的自性妙乐，这个乐更了不起。它是有能量的。看后边，汝之命谓之若何？即命当荣显，常作落寞显。即时当顺利，常作福逆显。即眼前足食，常作贫惧显。即人相爱敬，常作恐惧显。即家事望重，常作卑下显。即学问颇优，常作浅陋显。这是告诉我们什么呢？了凡先生有先见之明。你横向上不断的去爱别人，帮助别人，你又纵向上不断的以念破念，久而久之，你的命运必然转变。大学里边告诉我们的，必得其位，必得其禄，必得其名，必得其寿，对吧？这个主要的给我们讲的就是，你有了德行，是吧？我们本来所希求的这些全都会有，而有了之后，只要你一旦陷入到这个享乐之中，你马上就由天上掉到地下。大家知道，名利财富是双刃剑，你用你的名和利去帮助更多的人觉醒，它能把咱们持续向无为世界推进，帮咱们持续提升。而咱们
陷入到名利的享受之中。名利来自于哪里呢？名利来自于不沾染名利。咱们记住，你不沾染名利，你能有名利；你沾染名利，你的名利就会消失。它是假的，理解吧？名利是镜中花，水中月。这个月亮，它有一个影子在这个河面，对吧？在这个湖面啊，我们看着真漂亮，真好，是吧？如果你靠近它，你去拥抱它，你想要得到它，瞬间它就消失，你搅起了什么浑浊的湖面，对吧？它出现波动了啊，就没了。所以说名利我们讲是过眼云烟，为什么呢？不能触碰啊，一旦触碰那个人就完了啊，就会陷入到什么呀？身体的享乐之中啊。我们讲身上的习气最难断啊，经常讲去习性。这个习性是什么呢？对应的吃喝嫖赌抽啊。而这个习性来自于哪里呢？首先就是陷入到什么呢？财色名食睡中。而财色名食睡来自于哪里呢？我告诉诸位，来自于你的名和利啊。你有了名和利啊，又陷入到名和利之中，你糟糕了。所以说钱啊，它有一把刀在里边，叫戈啊。戈是什么呢？是武器啊。这个武器你用好了，你能破烦恼；这个武器用坏了，你万劫不复。你外境啊，愿意陷入到财色名食睡中，对吧？你就吃喝嫖赌抽了啊。那我们和无为一下子就离得远远的啊。你想要回去，首先就要把习气断掉，又要重新开始修。所以你才发现圣人有智慧啊，从来不给子孙留钱，因为他知道一个孩子真正有德行，他不缺钱。一个孩子如果没有德行，只有钱，这个孩子你把他毁了啊，你把他害了啊，你糟了。所以说圣人往往怎么样啊，给子孙只留阴德，只有阴德能护育自己的子孙不被不好的东西所影响，对吗？所以说唐朝一代宰相、名相、贤臣叫什么呢？房玄龄啊，大家都听过房谋杜断啊。而房玄龄的父亲房延谦啊，他就是一个大清官啊。而别人做官是越做越富，他做官是越做越穷啊。没做官的时候家里边还有点余粮，对吧？做了官之后呢，家里的财物全都布施给了什么呢？啊，全县的百姓啊，整个郡的百姓都因他而祸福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时候他是父母官，全县百姓的生死全靠他啊。有一家过不好，他的责任啊，天下有罪，对吧？罪在他一人啊。他有这种心，他的命运转变，所以上天给了他一个什么样了不起的儿子啊，房玄龄啊。这个是真正的在转变命运，而且转变了命运之后千万不要陷入到享乐之中，你就糟了啊。所以我们讲以念破念啊，云谷禅师给了凡先生讲的这个持准提咒啊，是一个保护伞啊。这个人无条件的去爱的时候，他能够得到功名利禄啊。而内在呢，绵绵密密，静念不绝啊。他刚要去享受这个功名利禄，对不起啊，已经被准提咒打跑，已经被静念打跑，他就不陷入到有和无啊。有是大富大贵，无是什么呢？是济贫且贱啊。他不陷入到有，也不陷入到无，他就能归于中道。归于中道是净念，他在净念上持续提升啊，这个是真正的了不起，他能够持续享受法乐。而越享受法乐的人，
它的名和利怎么样啊？就越来越大。我给诸位老师分享过，名和利，利可以把它推掉，可以把它舍出去，而名你是越积越厚，越积越大。名来自于哪里？我告诉诸位，名来自于你的德行，你无为世界的深度啊。所以世人求名啊，没有纵向上的深度，光求一个外在的浮名，你有灾祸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不配。我们讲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啊。而这个名来自于什么呢？它是造物主所忌讳啊，是心上绝对不能有啊。心上一有，马上怎么样啊？由先天转到后天。所以孟子也给我们讲，富贵不淫，贫贱不移，威武不屈，这是大丈夫啊。而富贵和贫贱恰恰对应的是有和无，对吧？有和无都不沾染，他能享受法乐，他能得大自在。而你真正的内在归于无的时候啊，记住是内在归于无的时候，你的外在必然越来越多啊，拥有的越来越多啊，这个时候你的力量越来越强，你又能做到净念不失，那你就持续纵向提升了啊，这是真功夫啊。所以这了凡先生提醒我们，这个道德经里面也有同样的讲解。道德经给我们讲，一曰慈，二曰俭，三不敢为天下先。大家记住我说的啊，现在认真听。一曰慈对应的是了凡先生啊，横向上去帮助别人，这叫一曰慈。二曰俭是什么呢？对应的是以念破念啊，是减损心念。三不敢为天下先是什么呢？就是对应在这儿啊，得到的多恰恰心上不沾染，这是三不敢为天下先。一曰慈对应的是讲经教学，帮人觉醒。二曰俭对应的是持续自己要修自己的功夫啊，对应的是以念破念。三不敢为天下先是啊，通过慈和俭你能得大名得大利，但是呢你不沾染它啊，你一旦沾染，你被自己的名利所影响。所以我们用以经解经的法子，不单啊解了凡四训我们能解道德经，不单能解道德经我们能解大学，能解中庸啊。你根本不用自己去研究，不用启用自己的意识，因为经典和经理讲的是一回事，它是相通的啊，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好，我们看远思扬啊，祖宗之德啊，近思盖父母之谦啊，上思报国之恩，下思造家之福，外思济人之急，内思贤己之贤啊。我们从这儿开始看，从后往前看，外思济人之急啊，对应的是爱和关怀啊。了凡先生这个济人啊，力量不是最强的。我们讲真正的济人是帮助别人觉醒，而了凡先生往往是放生啊，施食贫人，而真正的最大的济人是给大家讲经教学啊，这是真正的济人啊。真正的济人之极是这个。而内思贤己之邪呢，什么叫贤邪？让邪思邪念闲下来，这叫贤邪存诚啊。贤邪啊对应的是以念破念，存诚对应的是持续提升啊，它是这个意思。而前边呢讲远思祖宗之德啊，近思父母之谦，上思报国之恩，下思造家之福，这给我们讲的是什么呢？真正外在的爱是从无条件的爱父母、关怀父母开始啊。所以说无条件的爱父母、关怀父母，我们内在一定是越来越饱满啊。大家记住了，能够无条件爱父母的人啊，没有不爱国的，能够爱国，没有不爱天下人啊。
它是一环一环持续增加，这真是开启大我的一个过程，这真是提升灵魂纯度的一个过程。而爱父母呢，又不是单指爱当下的双亲啊，既指爱我们的兄弟姐妹啊，又指爱我们的祖宗啊。如果我们说忘记祖宗，那我们是罪不孝，因为我们的祖宗曾经无条件的爱过我们，才能够碰到经典啊，因为经典是无条件啊，所以说没有偶然的事情啊。经典大学给我们讲啊，什么呢？齐家治国平天下，他没有讲自己，他讲修身的目的是齐家治国平天下，他讲是欲明明德于天下，是帮助所有的人都能够觉醒，这叫明明德于天下，这是亲民的终极目标啊。我们的祖宗，只有祖先有读过圣贤书的，也有无条件的爱过的，给予过的，你这一世这一代啊，才有机会学大学，学中庸，学了凡四训啊，才能碰到无为法，你能不感谢自己的祖宗吗？啊，所以我讲过多次，我们往上去倒，咱们的祖先里面一定有一位大善人、大圣啊，要不然我们没条件学习经典。好，我们看后边，勿要日日知非，日日改过，一日不知非，即一日安于自失。一日无过可改，即一日无不可进啊！这句话呢，就是告诉我们每天要知道自己的不足，每天要反省。我告诉诸位，这是从理上来。现在我们的根性越来越差，我们的福报越来越差啊！我不要求大家日日知非，不要求大家呢每天呢反省自己的过错，因为你反省不了啊，你反省了也改不了。嗯、啊，我们有一个方法。怎么改呢？以念破念啊，不要产生一个念啊，久而久之，我们必然就不犯错了。犯错是习气啊，习气轻的时候尚且可以通过忏悔改过，习气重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你忏悔一次，你还犯一次错啊，甚至忏悔也不能真正的发自肺腑的去忏，反而出现问题，不如用一个净念代替全部的杂念啊，久而久之内在的定境生出来了啊，反而能真正的改变自己的问题啊，它是这个意思。而真正的进步在哪里进步？我们经典里边告诉我们，周易里边给我们讲日新之谓圣德，对吧？大学里边给我们讲苟日新，日日新，又日新，作新民啊，这都是在给我们讲每天遇到一个最新的自己。怎么样每天遇到最新的自己呢？啊，每天无条件的去爱，他就破除自性上的障碍啊，每天持续精进的以念破念，他就消掉心生的障碍啊，心生的障碍啊不产生，他就必然不覆盖自性，已经覆盖了自性的这些障碍，又通过你无条件的爱怎么样啊，打掉了，那你这才叫真正的日新啊。所以我们讲日新之为圣德啊，你每天不断的清扫心中的污垢和垃圾啊，德行怎么样啊，愈发显扬啊，这叫真正的有德啊，它是这个意思。看后边，天下聪明俊秀不少，所以德不加修啊，业不加广者，只为因循二字耽搁一生。所以朱老师啊，我们呢很多人真的非常聪明，真的非常了不起，为什么不能转变命运？从根上讲，有一个根本的原因，就是对自己太过纵容啊。现在呢也不指望自己啊能够管得住自己，管不住，很难。你要自己能够管住自己的人，这种人啊我们佩服他啊。现在呢
很少有人能够自己管住自己，因为他静下来，习气现前，他不是静念现前。大家想想，咱们静下来是静念现前还是习气现前呢？啊，是不是一静下来，财色名食睡的欲望全升起来了？你还是一静下来，慈悲之心全升起来了？你如果一静下来，你升起来的全是财色名食睡，全是五欲啊。这个时候，你需要依众靠众，只有依众靠众才能救自己啊，没有什么方法。那依众靠众啊，能够提升自己以念破念的功夫，依众靠众能够持续的让自己常处于善心、善愿、善行的处境之中，你的命运能转变。如果你离开一众靠众的这个组织团队，你很容易静下来，陷入五欲六尘啊！一旦陷进去啊，除非再遇大善知识啊，要不然你就在里边怎么样啊，出不来，越陷越深啊，这就糟糕透顶啊！还有一个要想转变命运啊，一个是一众靠众，第二个是恒心毅力。啊，没有恒心毅力，我们破不了烦恼，我们破不了障碍，我们无法成功。啊，哪怕你一众靠众了，别人都在学啊，你三天打鱼两天晒网，对不起，你的命运无法真正的发生转变。啊，你的能量也是在消耗。所以说，天下的聪明人呢，很多，有善根的也很多，有缘分的也很多，有福德的不多，有福德是什么呢？能真干、能真力行的人并不多。如果我们能真干、能真力行，我们的命运真能转变。所以说，我也讲过，繁盛的差别啊，不在于啊我们现在看到的，而在于我们的恒心和毅力。有恒心、有毅力啊，凡者能入圣啊，无恒心，无毅力，没有横向上无限去爱，没有纵向上持续破念啊，你根性再好再利，也流于凡俗，慢慢万劫不复啊，这就糟了啊。所以圣人告诉我们：三天不读圣贤书，面目可憎啊。我们无条件的爱和关怀。如果不能持续三天，啊，如果我们啊三天之内，那没有以念破念，也没有无条件的爱和关怀，那我们能量就会变弱，五欲六尘的干扰就会出现，来袭击我们，来欺负我们。看着是你这个人还在这儿，实在的讲，我们已经成为魔王的眷属。和努力了，大家记得啊，这个事儿道理很深啊，它是这个样子啊。咱们学习啊，我也给诸位讲过很多遍啊。一讲信啊，而《论语》给我们讲的究竟啊，叫敬事而信啊。你不恭敬，你绝对生不起信心啊。如果我们人能时时刻刻恭敬，我们内在必然有信，有了信，必然能够转变命运。啊，大家呢也千万不要随意的去轻视经典，更不能随意轻视讲经解经的人。啊，我经常呢被轻视，说你这个人这么年轻，你能讲什么？你能懂什么？啊，什么也讲不了，什么也懂不了。啊，唯一胜在啊能坚持。我跟别人不同的是，我能坚持。啊，我能从20岁讲经，啊，讲到现在。啊，现在虚岁34。你看，看起来还像20多的，为什么呀？心态好，对吧？啊，你说你这才20几岁，你能讲啥？说实在的，今年已经34，啊，已经不是20多了，是不是？但是看起来还是那么的这个帅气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也是没办法的事儿，啊，因为无限的在纵向提升嘛，啊，那你的外在，包括你的身体，啊，包括你的这个皮囊，啊。他都不老的那么快，啊，这个现在反而越来越这个状态越来越好，
啊，这些年啊，不像过去啊，他是这样。所以诸位老师，不要轻随意的轻视别人啊，不要看我这个年轻就轻视我，也不要欺负我啊。这个佛陀29岁就开悟了，对吧？那个阳明先生也是30几岁啊，在这个贵阳，对吧？我们叫龙场悟道，是吧？慧能大师24岁就开悟，是不是啊？海贤老和尚据说很笨啊，30岁之前也功夫成片了。我告诉诸位，我没有什么了不起啊，有点恒心啊，只要我们有恒心，我给大家讲了，3个月就能转变命运，3个月就能得3昧啊，超凡入圣多简单的事儿，我们为什么就因循守旧就不向前啊？原因是恒心毅力不够。知道吧？我们轻易的轻视别人，是我们的维度不够啊，是我们没有真正的转变命运、超越命运。你真能转变命运、超越命运，你再笨啊，有3个月的时间也能够消掉大部分的烦恼和业障啊。3年啊，再笨的人，每天做功夫、做功课，以念破念，3年。也能得个3昧啊！你吃准提咒，你叫准提3昧，对吧？啊，你念佛，你叫念佛3昧，又叫宝王3昧啊！你读大学叫大学3昧，你读《论语》叫《论语》3昧，你读华严叫华严3昧，你读法华叫法华3昧啊！谁都能做到啊，没有一个人做不到啊！曾子他鲁钝，他并不是孔门弟子最聪明的，他能做到。周立盘陀杰，世尊的弟子啊，他更笨啊。3句话讲完，前2句全忘啊。那我们呢，比他们聪明啊。这是给我们在表演，告诉我们，笨如他们者，鲁钝如他们者，都能够成就。我们呢，更可以。那曾国藩是吧？房上的那个小偷啊，他都能够很快的把《岳阳楼记》背下来。那曾国藩呢，背了3页。都没有背下来，背了3宿都没背下来。啊，他跟小偷的区别在哪里呢？小偷啊，没有约束自己的心，放纵欲望；而曾国藩约束自己的心，又加上恒心和毅力，所以一个始终是小偷，一个出将入相，啊，成为圣人。我们都能成圣人呐、啊，是吧？我觉得大家应该背《岳阳楼记》，也比曾国藩快。啊，学东西。理解东西可能也比他快，但是呢，我们不如他恒心毅力，吾日三省吾身，到死不停精进。我们比不过别人啊，甚至可能连我都比不过。我能讲12年啊，我能学习啊，我说过不停，我就没有停下来啊。我说过大学心法每周二要讲，我在哪里都讲啊，地下通道讲，车上讲。广场上讲啊，只要啊这个时间到了，哪怕我在外面没有办法及时赶回教室，也必须讲啊，因为常年奔波啊，我们没有别的方法，但是不能停啊。所以我们看后边，云谷禅师所授立命之书，乃至精至碎，至真至正之力啊，其熟玩而免行之，吾自旷矣。记住最后4个字，悟自旷也呀！你只要能够啊，不断的严格的要求自己，不浪费一天啊，甚至不浪费1秒、1分啊、1刻、1时，咱们的命运必然转变，你就再也不会轻视别人了，因为你才知道，原来一个再普通的人啊，他下3年的功夫，他都能成为圣人啊！如果一个孩子，从13岁啊开始以念破念，他16岁的时候都有可能开悟，你怎么能瞧不起别人啊？啊，大家理解这个意思吧？所以说，凡圣只在能够持续对治杂念啊。咱们啊，如果已经40岁了、50岁了、60岁了，还是烦恼习气、业障不停，赶紧把心静下来，做2件事：一，无条件的爱别人，二，赶紧每天净念相继，
绵绵密密，对峙妄想和杂念以及习气，才能真正的超越命运。所以云谷禅师交给了凡先生的立命之说啊，我们再总结一下两点。真正的立命啊，是为别人，你能无条件的为别人了，你叫立命啊。所以夫子是15岁而志于学，他15岁30岁已经立住命了。大家知道一个人如果说自己30而立，立的是什么？立的是无条件为别人。30岁的孔子年轻吗？我告诉诸位，已经开悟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他没有我了吗？有我就没有立住命，无我才叫立住命。所以孝经里边告诉我们，始于事亲，忠于事君，忠于立身。什么叫立身呢？立住了品，立住了行，立住了德啊，能立在上面就无我。如果还有我，你没有立在上面，你是一会儿立在这儿，一会儿立在这儿啊，一会儿立在无我，一会儿立在有我啊。恻隐之心一萌动，立在的是无我上啊。恻隐之心一萌闭，立在的是有我上。而夫子说，他既然已经立住了，那就是已经归于无我了。夫子30岁的时候也是个年轻人啊，已经无我了啊。孟子40岁以内已经不动心了，我们呢啊，有没有做到夫子所说的这个立命呢？啊，如果没有，赶紧把心定住，把命立住，立住命就挡住小我。你没有小我，你无我，你得大自在，你得大福报，你真正的能成就你的自私。我们讲唯其无私，故能成其私。所以我啊，一个自私自利的人。为什么呢？努力练无我，你还不自私吗？希望大家呢都能够在这上面想啊。感恩诸位老师啊，由于时间关系呢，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儿。我们这个立命之学呀，这节课呢给大家讲完了啊，分享完了。我们下一次呢，周二呢，从改过之法啊给大家分享啊，然后就是积善之方，还有谦德之孝啊。后边的内容啊比较多，我们可能呢会跳着给大家分享。因为这个改过之法还有积善之方啊，可以言简意赅，一起举的例子故事啊比较多啊。诸位老师呢，我们传承小组啊，现在呢从成立到现在，我们的几项工作啊，一个呢是横向上帮助别人，第二个呢是纵向上提升自己啊。横向上帮助别人呢，是建更多的群，让大家走入传统文化的大门；纵向上提升自己呢，是能够持续的以念破念修正自己啊，这是我们做的工作啊，要让更多的人明白。第二个呢，我们要著书立说啊，用以经解经的法子，不能存在个人的一些见解啊，这个呢不是这个圣人之见，是自己之见啊，它是有问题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用以经解经的法子啊，留下一些书啊，留给后世啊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要培养更多的啊通经典的老师啊，扎根。啊，我们要讲大学，讲了凡四训啊，分享大学，分享了凡四训。因为这两部书啊，相对来说啊，既全面，那、啊、又简洁啊，义理呢又丰啊。希望呢，我们诸位老师呢都能恪守，都能坚守啊，帮助更多的人啊。如果我们都能讲经教学啊，都能够帮助我们身边有缘分的人啊，那我们真正就是功德无量啊，把这个根呢、啊，牢牢地扎在了中国，也扎在了地球啊，扎向后世啊。希望诸位老师呢啊，好好的啊，遵循我们的几个原则啊，该讲经讲经啊，该建群建群啊，该提升自己提升自己啊。感恩诸位啊，那我就分享到这儿，有讲的不道的、不对的啊，大家呢多多包容啊。另外呢，我们也希望海外啊，我们的澳大利亚、新西兰啊听课的老师们啊，有缘分能听到啊，也要在海外啊建立读书会啊，我们一定要把种子啊啊撒向全世界啊，让更多的人受益啊，哪怕啊这个离我们很远啊，只要是这个人啊，我们的自信啊都是一个啊，都有觉性圆满的一天啊。感恩诸位老师啊，那我们今天呢就到这儿啊，我们下周二再见。